风采，品味经典佳肴。健康新时代特邀中国烹饪大师高秉义，将您做不同寻常的美味过年菜。水晶鱼鳝，光看着颜色就让人忍不住去尝上一口。过年这几天吃得太过油腻，那您不妨试一试这道菜。制作水晶鱼鳝应该选择什么样的鱼类制作呢？今天著名中国烹饪协会副会长高秉义将教给大家这道美食的制作方法，还有著名营养专家胡敏老师为您讲解营养知识，让您欢欢喜喜过大年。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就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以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过年了，我相信这个时间呢，您一定准备出来好多丰盛的佳肴款待自己，而且款待你的客人，是不是？想没想过请来一位高人亲自教你做几道硬菜，然后你呢也算做饭之后给自己长面子的一些菜品呢？今天健康新时代帮你解决这个难题，给您请来的是中国烹饪大师、中国烹饪协会副会长高秉义。高会长、高大厨、高大师做客节目了，欢迎高会长。大家好，高会长今天带了一道菜，这道菜很响当当。这道菜呢是鱼的菜，因为春节嘛，大家图一个年年有余，年年有余，所以说就做鱼的菜。这个鱼的菜肴的名称呢叫水晶鱼鳝。看着晶莹剔透、吃着口感香滑的水晶鱼鳝，不光样子漂亮，而且吃起来那味道真叫一绝。鱼鳝的加工处理已经牢牢锁住了味道，如果你想在节日里为家人带来一道美味的惊喜的话，那您不妨试一试这道水晶鱼鳝。制作水晶鱼鳝用到的原料有芽片鱼、蛋清、面粉。这个菜肴呢它本身就是净亮，比较亮，很鲜，很软，很嫩，男女老幼吧，都适合食用。没错，而且过节期间，你想没想过家里面也自己做一道比较猛的这种鱼类的菜品呢？你相信？我相信你在家里面有几道，不过这样的鱼，可能今天亲自跟高会长学的机会还是比较少的，是不是？今天好好的学习，同时有一位营养家做客我们的节目。他呢今天要提个醒儿，过节期间吃了很多油腻的食物，别忽视了你的营养和健康。欢迎著名的营养学家，我们的营养学教授胡敏胡老师，欢迎胡老师。你好，你好，胡老师又来了。今天咱要吃鱼，而且吃的是比目鱼，是高会长亲自做的，很期待吗？非常期待。那好，高会长，您呢就别闲着了。这个过年准备好了已经呢，多吃鱼好，是吧？没错没错。这个我选择的这个鱼肉呢，就是鱼是芽片鱼，把鱼肉。这个把它片下来，没错，那么非常新鲜，必须要最新鲜的啊。那么做这道菜呢，除了芽片鱼以后以外呢，也可以用别的鱼，比如说多宝鱼啊，那个我们叫大舌头鱼，叫塔蜜鱼，闽鱼，都可以，就是多找那种肉厚的鱼，是不是？对，肉比较厚，并且比较细嫩，颜色比较白啊，腥异味比较轻的这样的海鱼，比如说鲅鱼，就不适合，对，因为它那个肉质呢，它不紧密，它是那种蒜瓣肉，再一个是黄花鱼也不适合，因为它是那个鱼肉呢，也是蒜瓣肉，一加热以后它容易碎掉。另外呢，还有鲳鱼也不适合，鲳鱼呢，它本身的肉的结构比较紧密，加热以后呢，它口感比较老，就不能出现像这种鱼。那种很鲜很嫩的那种口感，没错。总之千万记得选鱼呢，想做这道菜很关键，要选那种肉质比较厚，而且呢这个能够成块的那种才能出来这个鱼鳝。这个所谓的鱼鳝只是一个造型吗？还是说鱼鳝呢在中国烹饪当中那个属于这种扁平的形态，有片儿，有鳝啊，厚一点的片儿叫鳝，厚一点大一点的叫鳝，就你说这么大的叫鱼片儿，你自己感觉也不能接受，不太合适，是不是？你是叫鱼块吧，它又不是块，又不是厚的，然后也不是那种大块，那么就叫鱼鳝。鱼鳝一说鱼鳝呢，就知道比较厚一点，比较大一点。没错没错，我们平时吃的水煮鱼那都属于是鱼片，而今天我们这个是鱼鳝。对，好嘞。好，这边要说起这个鱼啊，咱现在给它开始改刀了。我已经把它取成大料大块大块的，然后再修整一下了啊，修整一下。这些边角料吧，可以做
汤啊，做肉馅、做鱼馅了，炖菜了都可以，不能扔掉啊，因为要一个比较平整的一个，比较整齐的形状啊。然后呢，在加工的时候，正式烹制以前呢，应该是先给斩一斩花刀，斩一斩啊。我们这叫多十字花刀，它全都是十字状。哦，多十字。这改刀呢，有你看，这叫多十字啊。你看很多十字叫多十字花状花刀。有的呢，比如说你做一条鱼，红烧了或者是家常烧了，叫双十字花刀，就是一条鱼这样来一下子。这样来一下叫双十字花刀，双十字、花刀很多，我在这说鱼啊，这样改一下，这是多十字、对，改花刀的目的呢，主要是为了入味儿，在加热的时候呢，为了受热均匀、啊，很快的能够端生成熟啊，因为这些肉呢比较厚，厚呢就是在入味的时候比较难一点，加热的时候不容易入透，如果说热透了，它容易外边这一周围的肉呢容易老啊，所以说改刀这个剔刀的目的呢就是这个作用啊，听到没，所以说呢不同的刀法出来的效果也是不一样的，这种比较厚的咱采用多十字的，利于它入味，而且炸的时候呢也方便一点，当然过年的时候你希望你的餐桌中这个菜的造型要美观，咱这个边角料都得去掉，是不是？对。胡老师，你家里有没有一个习惯？比如说过年的时候准备16道菜，或者说18道菜，都要在数字上啊，包括你的菜品搭配上，都要考虑到这个寓意在的。当然是要考虑了，是不是？包括呢，你有的时候会想，这个数字，不同的数字也代表着你对一年新的不同的期望。期望，对了。你今天想发大财，你准备18道菜，是28都可以，是不是？你想顺顺当当的，16道，16道。对，是是，都可以。好嘞，现在呢首先腌制啊，腌制一下啊，这是葱姜汁，葱姜汁的作用在鱼当中主要是为了去除它的腥味，葱姜汁淋上一点就行了，这是我感觉这个葱姜汁用的量很少，这些足够把它的腥味去除吗？不需要，就是说可以，因为不单纯依靠它来去除腥味，还有料酒，料酒也是去除腥味的。咱今天用的这个好像是米酒，因为这个菜呢，它不是带颜色的菜，带深颜色的菜用米酒就可以啊。然后呢，盐来点，盐来一点啊。这个这样撒上一点，撒上一点就行了。为什么不能用盐水呢？它都下去了，下去以后它就起不到腌制的作用啊，均匀的撒上一点就可以，撒上一点，但不要太多，这样就，这不是腌，这是给它呢先杀杀底。另外呢，白胡椒粉撒，用白胡椒粉，增加它的一点胡椒粉的那种香辣味，好，胡椒粉也有去腥的作用吧？对，没错，我在家里面做鱼也会放点胡椒粉，就之前的这样子。好，就这样腌制，一般来讲腌制个四五分钟就行，因为它这个鱼肉，生鱼肉的肉质分子结构非常软，比较松，很容易入味，没错。说起过年时候吃鱼啊，我想再跟我们的胡老师请教一下，都说吃鱼好，再给大家说说这吃鱼究竟好在哪里，好不好？我还是要从营养价值上去谈起。好，第一个我要说它的蛋白质，那么它的蛋白质它含有20多种氨基酸，那么其中呢还有8种必需氨基酸，8到9种必需氨基酸，那么这个呢，因为氨基酸的齐全，氨基酸的量的配比是合适的，那么它就是一个优质的蛋白质，优质的，对。那么同时呢，它这个蛋白质，它的鱼肉呢非常的细嫩，它的肌纤维非常的细嫩，所以呢它的吸收率也比较高，大约在90%以上它的吸收率。那么它的蛋白质为什么好，为什么能够那个吃鱼好哈，就是你吃多少咱就能补回来多少，是的是的，差不多哈，都补回来了，没错。那么另外我要谈谈它的脂肪，那么所有的动物性的脂肪都是一些不好的脂肪，大家都认为是容易形成高血压、冠心病啊、动脉硬化，那么吃多了以后啊，比如说猪肉啊、牛肉，这些脂肪都是这样的。那么这个在动物当中呢，这个海产品的这个鱼，它的脂肪是一个高级的不饱和脂肪酸，那么它含有一定量的DHA 和EPA， 那么这个有软化血管、降低血压，那么另外呢对大脑，那么这个 DHA 属于这个脑黄金，高考的时候也好，平常日也好，老年人、学生或者
那个一些小孩都可以多吃一点鱼，那么一个星期吃2到3次就可以了。当然最好是吃白色鱼肉的鱼，白色、那对它第一呢，它的鱼油好，第二呢它的肌纤维好，那么另外它的嘌呤含量呢比鲅鱼了和沙丁鱼少得多。过年时候更爱吃点鱼，是的，这样打麻将呢、这个智力才能够发挥到最大的一个程度，对，是不是？过年的时候准备鱼比较不错。这个菜肴呢要挂雪莉户，嗯，在中式烹调当中呢，这个很多的菜肴是要挂户，嗯，它有这个硬户、有酥户、有软户、有蛋清户、全蛋户，还有雪莉户。哇，刚才有种错觉，我觉得您在说贯口，您知道雪莉户是什么样的意思呢？雪莉户呢是用鸡蛋清，嗯，把它搅打起劲儿，用这样的东西打蛋器、打蛋器。如果说没有的话，用筷子，在家庭里头用这样的这个方头的筷子，用它两双筷子、这样来打一样，用力的打，是像蛋糕店那种要打到出来气泡那种，就是顺着它的劲儿，但是用这个鸡蛋呢必须是新鲜的，如果冰冻呢冰鲜的鸡蛋吧，它那个蛋清的劲儿就不行了，劲儿不行吧，它就打起沫来，它就没劲儿，就不白或者打不起来。新鲜鸡蛋才能出来沫，这样呢，我们一会儿啊，打这个吧，很用力，你不能挺歇，你挺歇吧，它就打不出来。就是说，这不是个偷懒的活儿。对，您再擦一下。你要幅度要大一些，你这样也不行，就是幅度大一些。这雪莉糊我们还得再打深一会儿。现在让我们回顾一下之前的准备工作吧。首先，我们选择牙片鱼，然后用刀片成鱼扇形。接着在鱼扇上展出多十字花刀，轻轻地拎上葱姜汁，这是为了去掉鱼腥味，然后再拎上米酒杀一杀底味，随后再撒上咸盐和白胡椒粉入味，腌制4到5分钟，我们的准备工作就做好了。鸡蛋呢我们放在一边已经打好了，接下来呢撒干粉。嗯，你知道撒干粉，什么有什么作用吗？因为一般我们在家里面都是直接蘸它，今天你要撒它。我记得以前你曾经这样做过一次。对，如果蘸的话了，它容易沾着的这个粉太多，太厚，太厚呢，在加热的时候它就不容易粘，加热透可能。出了菜以后有一些生粉在里边，没错，那个吧你就很闹心了，因为你吃它的时候影响你整体对这个鱼肉的那种朵颐的感觉。对，那么在这个这样的菜肴当中呢，撒点干粉是为了，因为它要挂糊嘛，没错，挂糊呢是为了它和这个糊浆和这个鱼肉和食材呢，能有粘着的作用。哦，它要粘的，不然的话它容易脱糊。脱糊了的话，那你的锅中抛起来了，对，用干面粉也可以，用淀粉都行，淀粉也可以。好，来回反正面了，给它撒一点点淀粉，然后一会儿呢，我们要给它脱一个蛋，然后进锅里去炸它。好，这道菜一说这个鱼扇，就感觉这一定是个大菜，因为你看把这个鱼肉处理这么大一块，一会儿直接炸它，放在盘子中，小盘子是肯定不行的，对，是的，是一个大扇面型的，找一个大盘子。他把它放上去，很漂亮。其实我们在家庭里头做鱼啊，传统上都是上一条整鱼。没错。上条整鱼吧，有些老人小孩他吃起来就不方便，他有鱼刺鱼骨。那把鱼肉拿起来啊，来用各种方法来做呢，吃起来更加方便啊。而且我感觉这样吃也过瘾。你看，你一大块倒起来的时候，你可一口咬下去它。但是这样吃的多。吃的多，对，吃的多。过年的时候你多煮一点儿，对。但是呢，你这剩下的鱼头、鱼尾、鱼骨可以炖汤，没错，加上点白菜了炖更好。对，豆腐啦，白菜。要红烧鱼呢，鱼头、鱼刺、鱼尾一般都扔掉了，对，是吧？因为感觉到大家就加来加去的剩的东西就把它扔掉。对，如果是你在初步加工的时候变一下做法，把头尾骨头都是生的拿起来以后炖汤，绝对的。很美味，的确，而且鱼汤呢也很补身体的。基本上呢就是达到这种程度了。这曾经是鸡蛋吗？这是鸡蛋清，这叫雪莉糊，是不是？雪莉，这叫雪莉沫，雪莉沫，雪莉沫，还不是雪莉糊，还不是糊呢，它能够立得住的，立得住就可以了啊，立得住就可以啊。然后呢，调上干淀粉才叫糊哦，干淀粉，加上一点干淀粉啊，
调一下。这干淀粉和我们这个鸡蛋的比例是什么样子的？比如说一个，你像这一些呢，是一般来讲就是和那个四个蛋清，四个蛋清，这小勺呢就满满的一小勺就可以。干淀粉，四个蛋清，一汤匙。四个蛋清是将近。四个蛋清是小鸡蛋大鸡蛋了，那就是中等的。就现在市面上这种鸡蛋一斤八个，八九个，嗯，那将近是一个蛋清，将近是，一个蛋清啊，将近是25克。没错，然后呢，四个就100克，100克的鸡蛋，有10克的淀粉，10克的淀粉，10%，10%，没错。好，这边调一调，咱们就亲眼见证着一个鸡蛋变成现在这样的小泡沫。对。因为在中式菜肴当中呢，这种雪莉糊用处很大，没错，它做出菜来特别漂亮。用这个糊来炸呢，叫松炸，松炸，松炸，它炸出来的菜肴呢，就是非常松软，叫松炸，松炸，松炸呢离不开，在菜单上你就看到松炸，它有的叫炸，有的不叫炸，实际上这种方法呢，必须用雪莉糊。好，我们倒一倒它。这时候我们开始蘸一点点儿你的雪梨糊。对。哎，这个蘸的方式真的像我们平时的时候蘸奶油一样。嗯，是的。你在家里面做过这种雪梨糊？像放上鲜奶一样。是不是很像？在家里面做过吗？没有，太麻烦了。的确，也就过年的时候咱才有这样的心思。清炖、家常炖、平常日式。的确，这时候我们在锅中直接就放进去开始炸了，这个也是一种，低温油炸的方式。对对对。但是这现在用低温油，低温的油炸东西，它从营养角度上来讲是合适的，是合理的。但是100度以下，对。但是我在家里面，如果是低温炸的话，我会担心它会不会吸油吸得太多。对，吸油多你要吸油点，就炸出来以后呢，用纸去吸它。吸油。再说偶尔的适量的吃也是可以的。偶尔的适量的吃，打牙祭。没错，又是打牙祭。对，过年过节。这边我们所有的鱼扇呢都已经蘸上了雪里糊，然后呢现在放入我们的锅中开始慢慢的炸它。这个时候我们炸它的时候温度是一直控制在油温很低的。这个菜肴挂糊，这个炸呢它的作用有几方面。一方面呢就是为了保温。保温。第二呢就是为了保护它的营养成分。第三呢就是使这个菜肴的主要的食材有一个比较好的口感。这个另外呢挂糊还有增加它的颜色的作用，比如说白色、米黄色、金黄色等等啊，你靠你的鸡蛋来对对对调颜色、调色的作用。我想问一下董事长，这道菜它的味型是哪一种口？是那种咸鲜的，还是咸鲜略带这个胡辣，胡椒粉的辣啊，咸鲜略辣。胡辣就完全是刚才我们撒的那胡椒胡椒粉，胡椒粉，胡椒粉。这时候炸它，我们怎么辨别我们能够成熟？因为以前你告诉我们说它飘起来就 OK 了，放进去就飘着。本身就是飘着的。成熟呢，就是我是，这个因为这个需要炸成一个微黄色。炸个微黄色呢，它肯定成熟了就。如果现在这样就不可能成熟啊。但是另一方面呢，它这个鱼肉呢，它很容易成熟，因为它容易受热，它的分子结构呢比较松软啊。我们现在来回这样淋它，就等于反正面让它加热。对，一会儿我还要翻一下的。要翻一下。其实我们这边啊，这个白色的这个糊，我觉得要炸成金黄色，会有现在这个颜色看上去好看吗？没有，但是，炸成一个，中度的金黄色，浅金黄色吧。浅黄色。就是米黄色。米黄色呢，为了要它那个口感，这样的话呢，如果这个白色，它的很软，那么如果出现一个米黄色呢，它这个糊呢就有点稍微有点硬，有点口感，形成一个口感啊，这个菜的是这样要求的。我想问一下您高会长，一般我在家里炸糊会发现两种糊，一种是那种比较脆的，一种呢就是那种吃起来的时候呢会软软的，咱这个是那种吃起来外面会很软，比较软，比较软的那种糊，不是脆的，不是脆的肯定。你看翻面了，这一面吧就是这个颜色就可以我那一面再炸成这个颜色，我就可以出锅了。现在就炸差不多了吗？行，现在就可以出锅了。第一，鱼肉已经熟了。第二呢，这个颜色也基本上符合这个菜的要求。OK 啊，另外呢，它形成的口感呢，肯定也是比较好的一个口感它不是那种很松软。但是也不是很酥脆，
但是它有一个柔韧的这个口感，柔韧的、柔韧的口感。好，这边我们已经把它全都端出来了，需要用吸油纸来慢慢的吸它、然后呢，因为为了装盘啊、还需要修一下、修一下，我们要是把它造型再修一下。好，过年的时候咱这造型可是很关键的，而且大嘴告诉你，我们今天这盘子也很关键。好大的一个，准备了一会儿呢，盛我们这边非常好吃的鱼扇，这边盘子准备在一边，一会儿看我们的高会长把我们的鱼扇修成什么样完美的造型。好，给它修一修，边边角角全都是去除吗？咱给它修成一个就是方方正正的这种吗？还是说鼓鼓的那种扇面？长方形。长方。这个有点像什么？像切成一个鳕鱼块的感觉。一般鳕鱼都是这个造型。边角去除掉，吸完油之后呢，会减少一些油腻质感，而且会把一些本身哈可能控不出来的油呢，全都吸光光。吸出来就是。另外呢，因为它挂糊呢，这种糊比较厚，比较稠吧，它所以说挂的。炸出来以后它的形状不一定很规则，这样的话呢修一下子啊、修一下子装盘更好看。我们这个糊呢现在炸完之后一看啊，就好像是我们的鱼肉上面披着一层蛋皮一样，很像是披了一层蛋皮，但是呢特别轻薄的一层。这就是烹饪的技术了。没错，技术。希望你再加这个手别费劲儿、刚才我们看到大厨反复反复的打它，你得大幅度的削里削里削里，没错没错，削里糊，削里糊，削里糊。我下面吧开始勾芡啊，现在开始勾芡了。清鸡汤，清鸡汤，来一点儿，盐，对，再来点儿水淀粉汁，哎。勾芡，勾芡，勾芡的时候还是高会长强调给您的，要把火关掉它，这样子呢，防止这个芡汁特别厚。在这个芡，在我们烹饪当中，叫厚芡，厚芡也叫玻璃芡，如果是加酱油吧，就不叫玻璃芡，不加酱油，它是个白色的、透明色的，叫玻璃芡，蒙上以后呢，好像一层水晶玻璃一样。所以说这个菜叫水晶鱼扇，水晶鱼扇就是在于最后这个玻璃芡，来点彩椒丝，这个是点缀作用。淋上一点油，点缀上去之后呢，我们立刻哈，这个鱼扇的表面就特别特别的剔透，而且水晶般的感觉就在这一刻已经呈现出来了。是，这几根红丝呢就起到点睛的作用啊，使这个菜肴呢有点红润的这种气氛啊，像一把扇子画上图画一样，的确，绘上画一样。非常完美的水晶鱼扇现在已经大功告成了。好嘞，现在给它简单的摆摆盘。我们这两个不同颜色的彩椒丝呢是很给力的两条彩椒丝，是的，是有它那样一点缀呢，我们底部的这个黄颜色会更加凸显的 特别的明亮，特别的温暖，而上面有这么一点点点缀呢，会显得整个一个菜品的搭配颜色很跳跃，有点华丽的感觉。没错，一道非常华丽而且隆重的菜呢出自高会长之手，现在我们一起来为你尝一尝，一起来尝一尝喽。好吃的水晶鱼扇，来胡老师一起，你先来。非常好吃，鱼的那个鲜味都保存里边。没错没错，这个鱼就像清蒸的一样，真的像清蒸的一样鲜，它的营养价值都在里边了。对，如果是清蒸的话呢，它盖不上挂不上这道糊，所以说它容易挥发掉很多的水分和鲜味儿，那么这个菜肴呢叫水晶鱼扇，首先呢注意选料吧，必须要新鲜，我用的最新鲜的鸦片鱼，没错，
然后呢把鱼肉片起来以后，改成花刀，加上一些调料进行腌制，没错，主要是葱姜汁，米酒盐，还有胡椒粉，没错，腌制个几分钟吧，3-5分钟，然后挂糊，挂糊以前先拍干粉，这个糊呢叫雪粒糊，没错，因为我们是叫软炸的，这个菜经过于软炸，软炸呢必须挂的是软糊，软糊呢就是雪粒糊啊。刚才你说了那个炸出来应该白的多好看呢，没错，如果是白的就不如这个黄的好看，是不是？黄的更明亮一点。对，我蒙的这个汁儿呢，我叫水晶鱼事儿，它是透明的，如果是个白的透明的，它就不如蒙着这个黄的好看，没错，就没有这个节制的感觉，这样鲜亮一些，对对对，没错，更明亮。用清油，再就油温不要太高，一般来讲带个120-130度的油温就可以。那么炸完以后呢要吸油，吸油完了以后装盘，浇汁儿就行，这个汁呢是玻璃窍，鸡清汤啊，够气儿，没错。另外呢在家庭当中如果食用的话可以把它改成2段3段，对，每人加一块，没错，咱这个呢是为了吃不了，对，做节目吧，改成三段，然后呢把它原样把它再并起来再浇汁儿，吃起来更方便，加起来更容易一些。新年到了，希望你年年有余，也谢谢高会长，祝您新年快乐，身体健康，谢谢，也谢谢胡敏胡老师，谢谢，感谢你的收看，感谢圣斯特橱柜，感谢日本卡德堡陶锅，感谢秀水庄园提供的有机食品，感谢本节目的独家冠名商青岛胡姬花孤发小榨花生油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我是大嘴，再一次祝福大家新年快乐，我们明天的健康新时代不见不散喽，拜拜，再见，谢谢。